每天到这里已经十年了，这十年能和松正一起成长，我很开心。如果再选择，我还会来松正。人生中最美好的十年能在松正度过，我感到很幸福，不后悔，我还会到这里来，我喜欢松正。这十年是我们砥砺奋斗的十年，这十年我们苦过累过，但我们从没有想过放弃。松正从一家小企业做到现在我们的产品和市场都达到国际领先水平的这样的一家企业，感慨良多。但是我们所经历的每一件事每一天都印证着松正美好发展的每一天。松正还会有更多的十年，一定会越来越好。